上，因为是秀通老师主理，所以觉得特别喜乐。对，那因为歌声很特别。我以前不喜乐，我以前非常的忧愁，然后我来简单的讲一下我的个人的一些得救的见证。首先，我简单的介绍我自己。我本身是住在南投县信义乡，对，是一个山上的小孩子，从小呢就是上课大概要走2个钟头才能够到学校，那下完课呢大概就是用大概半走半跑的感觉这样子跑回家，因为有时候像冬天的话，很早天就黑了，那有时候走在路上就会很害怕。尤其是山上会有很多那种猫头鹰的叫声，动不动就呜这样子，然后我们就会吓到这样子。对，那我们家以前是做水柑的，信义的名产就是水柑跟梅子，最近几年才是葡萄。好，那以前是水柑，那所以以前我们看到就是说现在很多山上里头不是有很多的那个竹林嘛，你都很难去想象那个竹林怎么会在那个深山里头？那怎么会有人去种？然后为什么还有人去割这样子？我们以前就是在做那样的事情，所以有的时候想起来，真的那个时候，我觉得还蛮辛苦的，因为有的时候那个路真的是人走出来，那真的没有路，那是真的每次只要割笋子的时候，就是咱山顶人讲的我底下一支喷草刀，就来喷那里。我讲这个不晓得都市人听得懂这个。喷迪卡罗，来喷迪卡罗，叫我他们好，那在那个过程当中就觉得很辛苦，而且爸爸妈妈每次都是在山上晒完笋干，然后还要搁打落来山骹，打落来山骹呢，了后呢，再搁打米菜，搁打落来。较早山顶无冰箱，也没有冰箱，只有那个公阿会。那另外一种火，我不晓得你们懂不懂？有的点头会，我不晓得你们知道，就是现在在温那个香蕉，让它黄起来，那个用土那个也可以点火，那个是点头会。那妈妈每次下来山下的时候呢，她回山上的时候呢，就一边打米菜，一边就是打我，因为囡仔细汉，米菜拢爱买啥你知？拢爱买鱼煲无就买豆链，就买一寡咱山顶放较久的，放比较久不会坏掉的。这样子，所以上山一次，有的时候大概住个1个礼拜，然后再下来一次这样子，所以就常常过这样的生活。那久而久之呢，就觉得这种苦日子到底要过多久啊？对，那所以很迫不及待的在读书的时候那个过程当中，就有一种渴望，就是快点离开这个环境，然后想要到都市来。所以我国中毕业我就跑到台中来，我很小就跑到台中来，到现在。那过去也因为在国中的时候，因为我们是一个算信义乡，算是一半是原住民，然后一半是平地人。在那个过程当中，当然父母亲那个时候也是忙于山上的事情，所以在那一段时间，我是有把偶派就平地人跟山地人常常会打架，对。山地人都说他们很壮，我说你们没有很壮，我才壮这样子。真的。然后也就在那个过程当中，就犯下一些犯法的事情，所以在国3的时候经过少林光武所，然后就被关过，是这样子。那很快的国中毕业之后，就来到台中，然后就读高中，然后就认识我现在的爱妻。就是江文静，对，我是高3的时候就认识他了，他那时候是高1，他是高1，我是高3，我们认识到现在，我们从认识到结婚已经超过30年。对，虽然很年轻，可是有30年，因为我们也很早结婚，我们21岁就结婚。好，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我们做过什么呢？来到台中之后，当兵退伍之后做过什么？简单的跟弟兄姐妹分享一下。我做过开计程车，
然后在洗衣厂工作，洗各大饭店的那个床单，还有餐厅的餐桌的那个桌单还餐巾，对。然后也做过传销啊，也卖过照相机，然后也合开过酒店，然后也做过人力中介。那在人力中介那个过程当中，我们赚了不少钱。我们从非法开始做到合法，所以那个时候还赚到一些钱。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因为少年得志，然后就投资也失利，然后一下子之间啪就没了，就什么都没了。然后在那个过程当中就很失落。曾经就在那个晚上，我自己一个人开车，然后我就开到山上去躲起来，然后手机全部关机，让所有人都找不到我。因为我都那个时候心里面隐藏了很多的不满，为什么努力那么久，然后一下之间说倒就倒，然后所有的营造厂全部找不到。因为我们那时候有投资另外一个是做钢筋的，那时候是刚好遇到一波很大的营造风暴，然后就不见了。那心想在这样的过程当中，要怎么样用最快速的方式可以赚到钱，所以那个时候就有点偏行己路，然后就去学签术，签术就是我们说的老签。你们手上有没有名片的？可以借一张给我表演一下。一张名片就够了，好，这简单了。当然发牌会浪费很多的时间，对。那就是说，好，谢谢。对，例如说这是一张扑克牌，好，那我们在偷牌的时候，我们就是这样子偷掉，有没有？好，手是平的，绝对不是拱起来的，然后就牌就被我偷走，好，那个超过了，好，继续说下去，好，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因为每一场子都有白道的，然后有黑道，都会要我去发牌，好，那发一次牌，我的利润就是看大小场，万一比较大场，一个晚上比如说输赢100-200，好，我的利润最少还有2成。我如果今天晚上赢100万，我就可以抽到20万，好，就这样子，好，那再来比较小场的话，比方说13支啊，打枪1000的啊，500的，它就对分，好，比方说今天赢得5万，就今天就赚个2万5嘛，就这样子，就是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就是每一次的场子我都战战兢兢，我的眼睛不会出卖我，因为就算我今天要签你。例如说我要签美国，我的眼神在发牌的时候，我不会看他，我一样是很正常这样发牌。我是用我的余光在观察我周围所有的状况，所以久而久之，我的眼神是定格的。有一次，我老婆陪我去，就是因为那个时候已经生病了。有一次医生用那个 LED 灯还是什么灯照我的瞳孔，他说我的瞳孔是不会缩小，是不是？对。这就是不会有对反应是呆滞 ，OK， 所以在那个过程当中，觉得自己有很大的罪恶感，你知道在那个做这种行业要多小心，同行的也会出卖你，好啊，白道的也会耍你，好啊，黑道的反而是比较讲义气，大家说好了，现在先去买一个王八卡，这个案子做完，大家王八卡丢掉，互不相往来。就这样子，好，那反而白道是比较会拉着你，很烦，就很烦。那久而久之，你会觉得很有罪恶感，所以那个时候就刚好在民间，我有一个同学，他有一家公庙，啊，那我们就寻求一个所谓的宗教的护庇，就是拍来几做或者我干嘛来给他信用。在那个过程当中，有刚就打电话来甲我讲，阮桌顶的阮桌顶。好，咱你讲门顶遐偶像，阮桌顶的讲叫你来阮遮做主委啦。我讲你凊彩讲，我讲你讲哪有准实？我唔相信你来。我们过去的信仰呢，我你来跋杯跋看嘛，对不对？好，然后跋下去还真的，好，然后就在那边当了主委，当了市民，所以我以前是一家公庙的主委，好，对，然后也因为这样，所以也因为这样，所以常常就会。去国小啊，比方说营养午餐缴不出来的，或者是比较贫困的，我们就会透过这样的方式去救助他们。对，那久而久之，其实
我现在很清楚明白，其实那个都不是神，啊，那个是来自一些灵界的一些捆绑。然后久而久之，我发现我不对劲，我发现我似乎已经得到一个人家说的这个医学里面讲的叫恐慌症。我发现我没有平安，而且我每天起来我都不知道我是什么，就会懵懵渺渺，你知道吗？就是没有平安。然后在有一次发病的时候，恐慌症的发病的状况大概怎么样？就是几个下，会冒冷汗，会心悸，然后全身会抖，这是一个现象。再来，睡不着，再来，你眼睛看到的全部都是灰色，真正人心无彩色，都是灰色。睡不着的原因是因为我本身也怕睡着，因为在发病的时候，你只要睡着的那一刹那，就会有很狰狞的脸孔对着，然后就让你的心脏是砰就停掉。那个时候我才深深的感受到，原来电视里面演的那一些人，不睡觉，光是在那晃来晃去、走来走去，那些是真的。我以前都觉得那是电视演出来的，因为我自己就这样经历。当我发病的时候，我记得那一天，我从下午的3点钟开始，在我的家里的客厅开始走过来、走过去、走过来、走过去，走到隔天的下午3点钟，我还在走。你知道那种过程有多挣扎？也很感谢文静，他神经比较大条，他说那个是你自己想出来，没有这种病，这样子。好，那我在那晃来晃去，他就说你可不可以不要在我面前来晃来晃去？我要看电视，你不要在那晃，你要晃你去楼下晃。然后我就很失落，这样子，觉得为什么他不了解我？我真的生病了，为什么他真的认为我是自己想出来的？我就很失落，按着电梯，然后在电梯里面就很失落的就走到楼下去那个从化区，那时候搬在10期，就那边晃上来，还是在晃，真的没办法睡。后来我们就寻求过去宗教的信仰，我们就找一个雾峰里面有一个师傅，听说很厉害，那我们就去那边收经，然后也去灵疗。然后甚至于到我们家里去看我们的公妈伯啊，甚至于我床底下嘛是符啊，枕头下嘛是符啊，所有的壁全符啊，所有的壁全白挂，所有的身躯挂到全符啊。只要看到哪里办丧的、办丧事的，只要看到等于初阳就开始想，外草就开始气场就开始混，就是这样子。周而复始，就一直在经历这样的事情。反正只要看到人家办丧事，就是要绕道，不敢往前面走过去，完全不平安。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有一次再去山上找这个师傅的时候，师傅说：“恁阿我爱修啊，恁阿我爱修啊，你都拢唔修，甲恁讲你拢唔听。”我那时候讲真的也蛮火大。啊，你讲你嘴巴是要说修，还是要修啥？啊，你唔讲我听。那无啊，恁就是爱读经啊，然后他就拿了一本，就是那个信仰的经给我们读这样子。好，越读不读还好，越读越严重。他叫我每天早上起来5点半一定要跪着，然后对着窗外读，对着太阳读这样，然后越读得快疯掉了这样。然后有一次就很火大，我们2个骑的很落魄的骑着摩托车，又到雾峰山上去。后来那个师傅呢，他就说：“好，那我去你们家看看，恁到公妈爸要到底有出问题。”好，在这个时候，神已经在我身上在动第一次的善功了。神借由过去宗教的这个师傅，我带领他到我们信义的老家去。结果去的时候，那个师傅说：“恁兜的公妈伯的内底无恁的公妈，恁内底公妈伯的内底拢是邪灵，恁唔好拜，你的公妈伯爱请掉，甚至啊那烧掉。”当着我爸爸妈妈、哥哥兄长的面前说这样的话，没有一个人反对，当场就把我的公妈伯啊那烧掉，一切荣耀归给主。那个时候，我现在知道那是神
在我身上动的善功。那个时候神已经在我身上，我相信他已经在拣选我了。这是我确信，确信。好，然后在那个过程当中，也没有因为狗妈把它休掉了，然后就好。我要讲的是，我爸爸是日本教育，较早阮大兄要分灵的时阵，无歹，老爸老母要对你是你分什么灵，所以他们对那一种观念是很根深蒂固的，是没有办法。好，那也不会因为狗妈把它休掉，我的病就好，没有，一样，回到台中，开始服用百忧解、千忧解、万忧解、安眠药开始的。好，每天服那个药抓起来归妹，就是归妹这样子啊。然后我吃安眠药，顶多一天最多只能睡3个钟头。后来我才知道，安眠药不是让你睡着，安眠药是让你昏倒，它只是让你昏倒3个小时，它不是让你睡着。啊，当你醒过来的时候，你又开始睡不着。好，然而在这样的过程当中，有一次，我又在我们家客厅完全的爆发，就是发病。我整个人这么大一只哦，然后就坐在地上，然后2只脚像小孩子一样会踢，啊，2只手会捶地上，啊这样子，然后哭，这样。那个时候文静才觉得说不对，我老公真的有问题，然后他就快点载着我，然后就去医院挂急诊，然后打镇定剂，直接用打。哦，就从那一刻开始，每天就是吃到最后，一些副作用都出来。哦，我每天早上起来，你知道你看木中石膏，你知道吗？把猪塞沟了，就连着整个眼睛这样子，你知道那个已经伤到，就是一些副作用都跑出来，啊，包括会相由，啊，包括男人的那什么摄入腺肥啊，这都来，就是一些副作用都一个跑出来这样子。OK。然而呢，在有一天呢，我们社区举办了一个，我以前是在那个社区，我是当一个委员。那我在那边当委员的时候，我都会举办一些趴，比如说你们家有煮烧酒鸡，我们今天就在你家开个烧酒鸡趴，这样子好。那在那个过程当中，我就认识了我们教会的一个天使叫 Coco。然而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有一个很简单的交通，我才知道他是在跑医院的，就是在跑药品。我就跟他分享我的状况，所以他知道我的状况。好，过了没几天，再次发病，突然间有个声音告诉我，我在客厅一直在流泪，莫名的一直流泪，一直流。然后突然有个声音告诉我，催促我，他说：“你现在跪下来，你跪下来。”我每次讲到这里，我都会。他都叫我跪下来，我就跪下来。我要讲的是，我那个时候我不懂得什么叫祷告，我唔捌啊，怎么叫祈祷我来捌，我唔捌，我就真的跪下来。2年前我46岁，我讲这个世间你若真正有神，这个世间你若真正有神，你来教去，我唔甘愿。我才46岁了，你叫我笑去，我唔甘愿。我就对着天这样讲。我46岁，我唔甘愿，我唔甘愿笑，我就这样子，不然那是我不知道那叫什么，但是我那个词就是这样的话语就出来。经过大概4天，神就透过这个前面传了一个简讯给我，他说：“英雄大哥，我20几年来，我的身心灵。”从来没有如此平安跟喜乐过。我希望我也能够将如此的平安跟喜乐与你分享。你知道吗？当我看着手机上面给我的那个简讯，我的眼泪是直接砰就掉在手机上。我就像一个小孩子一样。那时候文静在阳台晒衣服，我就像一个小孩子一样拿着手机跑到文静的面前说：“某，记得说回来。”接着说，我就这样子跟我老婆说，我老婆依然镇定。基督教啦，基督教，基督教都有智慧。